江江去看一看东方之珠，我的爱人，你的风采是否浪漫依然？深深灯火闪亮，东方之珠，深夜未眠，守着沧海桑田变幻的诺言，让海风吹拂了五千年，每一滴泪珠仿佛都说出你的尊严。社团联盟总会率领二十几个社团在这里举办热烈庆祝香港回归25周年，庆祝我们香港回到祖国的怀抱。我们也祝愿伟大的祖国繁荣昌盛，也祝愿我们香港同胞在香港过得美满幸福，生活美满幸福。也祝愿我们祖国人民在各个行业取得更大的成绩。谢谢大家。记得二十几个侨团站在这里庆祝香港回归25周年。香港是我祖国的一块明珠，100多年前被割让租给英国，今天香港回归到伟大的祖国25周年了。香港的回归显示了我中华民族的强大，香港的回归结束了我国半殖民地的耻辱，香港的回归展示了我中华民族有治理世界民族之林的雄心和毅力。朋友们，让我们张开双臂欢迎伟大的香港。我们衷心的祝愿香港越来越繁荣，祝愿我们的祖国，我们的人民生活越来越幸福。谢谢大家。我是唐纳联盟轮组主席陈瑜，在这里祝愿我们的伟大祖国华人昌盛，国泰民安，祝我们海内外的华人华侨身体健康，也祝愿在座的二十几个会长主席身体健康，你们辛苦了，今天谢谢。我代表美国福建妇女友好联盟总会祝愿香港回归25周年，祝愿香港同胞健护安康，祝愿祖国繁荣昌盛。在这香港回归祖国25周年到来之际，我仅代表上湖联合会祝伟大的祖国繁荣昌盛，祝香港人民安康幸福安康。今天是强调联盟总会庆祝香港回归25周年，我仅代表美国福建联谊会祝香港人民幸福安康，伟大的祖国繁荣昌盛，谢谢。好，尊敬的各位会长主席，各位同仁，今天很荣幸来参加强诺联盟总会组织香港回归25周年。我
那我代表中国旅美经贸总商会全体员工、全体同仁，我是张胜旺，祝福香港华龙昌盛，祝福香港人民幸福安康。香港是一个东方明珠，也是一个世界的全部注入了香港一个世界市场。我们希望香港回归一国两制是一个很好的政策，也希望台湾即将将来也回归祖国的同胞、祖国的怀抱。最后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阖家幸福。我是梅花同乡联合总会的主席郑世辉，今天我来参加长乐社团联盟组织的热烈庆祝香港回归25周年，在此我祝伟大的祖国繁荣昌盛，越来越强大，香港人民安居乐业，生活更美美的。我们在这里共同相聚在曼哈顿，我们共同庆祝香港回归25周年。香港的回归是我们祖国一国两制、港人治港的方针，同时我们也祝璀璨的香港明珠更加繁荣、更加光明正大。尊敬的各位人民总会的主席，大家中午好。我今天代表美国福建友好总会以及中美友好协会，在这里隆重的庆祝香港回归我们伟大的祖国，祝我们伟大的祖国更加繁荣昌盛，国泰民安，香港明天会更好。我代表辖下联谊会，在今天长乐联盟总会召开了纪念庆祝香港回归祖国25周年，在此我祝香港的民族更加灿烂辉煌，我们的祖国更加繁荣昌盛，明天会更好，谢谢。我代表美国福建首战联合总会来参加由美国长乐联盟总会主办的回归香港25周年活动，在这里我祝福香港人民回归祖国的怀抱更加辉煌、更加安康，谢谢。今天我怀着激动的心情在这里代表美国福建友好总会、中美友好协会，祝我们香港回归我们伟大的祖国怀抱，祝伟大的祖国繁荣昌盛，祝香港明天会更好。河弯弯向南流，流到湘江去看一看东方之珠，我的爱人，你的风采是否浪漫依然。月儿弯弯的海港，夜色深深，灯火闪亮，东方之珠，吹拂了五千年，每一滴泪珠仿佛都说出你的尊严，让海潮伴我来保佑你，请别忘记我永远不变黄色的脸。
之处，拥抱着我，让我温暖你那苍凉的胸膛。海风吹拂了五千年，每一滴泪珠仿佛都说出你的尊严。朝伴我来保佑你，请别忘记我永远不变黄色的脸。让海风吹拂了五千年，每一滴泪珠仿佛都说出你的尊严。让海风吹拂了五千年，每一滴泪珠说出你的尊严。让海潮伴我来保佑你，请别忘记我永远不变黄色的脸。让海风吹拂了五千年，每一滴泪珠仿佛都说出你的尊严。朝伴我来保佑你，请别忘记我永远不变黄色的脸，请别忘记我永远不变黄色的脸。抬头望，勇敢担当，记着成功需苦干，如无互助守望，如何度过夜寒？光云雨上方，爱着远望，到晴朗时同迎候阳光，无用看得到才信，明白努力后才有望，同留在海港，同聚焦于前方，在这机遇面前，希望面前好好的锻炼，岁月留相片，开展不忘双面，让我心路待迎接，待迎接立每一天，以梦想的回音中可听见。心雨天，在这机遇面前，希望面前好好的锻炼，岁月留相片。